乡亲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是新历的9月15，旧历的7月28，礼拜日。互来看这个南投县仁爱乡的武界水坝，无丢池来下大水，害里的下游农业4个大人囡仔来往生。热天有袂少的民众拢会到溪边去耍水。大家敢知影，这个溪水要涨大水进前，会先出现什么款的状况呢？新北市消防局来提醒，大家若是发现水面开始咧变浊。流入来的水内底有一寡树枝等等的杂物，加上这个流水的速度变较紧，就要赶紧离开水域咯。因为一旦这种溪头水到位的时阵，这个逃命的黄金时间剩10秒钟尔。山上在下雨啊！看起来无啥水的水沟啊，几十秒钟后，遮尔恐怖，你有看到无？随着大水声，边的草啊拢淹过。遮尔坚静，水淹起来，你看。溪头水的威力到底有偌恐怖？国外有人咧算水，形容出现溪头水10秒钟后就掉了，30秒钟后袂顶袂动，1分钟后就拢冲走去啊。溪水暴涨之前有3大征兆，第一个是看到起头水，再来是水面浑浊，还有水流加快。民众遇到这样的现象，赶快离开水域。水会开始先变浑浊的情形，然后再来呢，就水流就会慢慢加强。那水位会上涨。通常看到起头水，就代表水是已经要来了。消防局提醒讲，若看到溪头水，你逃命黄金时间就剩差不多10秒钟尔。溪头水冲力真大，咱向前耍水时，一定要注意溪水的变化，避免发生被冲。